苗栗县通霄镇拱天宫白沙屯妈祖徒步前往北港朝天宫进香，报名人数已经超过了16万人。不过网络却传出疑似联名商品诈骗的案件，不肖业者号称知名品牌服饰，透过一夜市的广告以超低价格贩售，但是网络注明的联络地址跟电话却都是盗用而来，也提醒信徒不要受骗上当。通霄镇拱天宫白沙屯妈祖预计18号凌晨出发，徒步前往北港朝天宫进香。目前报名的人数已经创下历史新高纪录，突破16万人。不肖业者看准了肖妈祖的热潮，竟然在网络上盗用地址和电话，以超低的价格贩售疑似假冒的联名商品。地址跟这个电话就是我们白沙屯妈祖网络电视台的资料，被不肖的这些诈骗人士应用。每年在白沙屯妈祖进香期间，都会透过线上直播的网络电视台指出，疑似诈骗的一夜市广告业者企图利用民众对妈祖虔诚的信仰，贩卖所谓的绕境神器，不但乱用资料，而且连白沙屯妈祖是进香而非绕境都搞不清楚，提醒民众别上当。白沙屯妈祖网络电视台、白沙屯妈祖婆网站从来不在这个网络上或者是实体的地点贩售任何的商品。警方表示，虽然目前没有接获民众报案，但呼吁网络购物陷阱多，民众要小心求证，不要让自己的虔诚善念被人利用。记者张新杰苗栗报道。